Hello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俊，品味你的人生，让你的生活更有品味。近期，我想大家都应该被00878轰炸吧？看很多频道都在做00878，我这人不太喜欢和人一样，大家在做，我就不太想跟风啊。今天我也不是主讲00878，而是要跟各位分享投资 ETF 的心路历程。我希望可以给纯股族经验分享，这才是今天节目的主轴。我一直讲我是实战派，不是理论派。会兵推没打战经验的将军和实际上战场的将军，你觉得谁的经验才是最值得参考的？看我的节目，各位不用花任何钱啊，但可能可以让你得到千万投资经验的心得。也请各位动动您的金手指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吧。我想这桩买卖你应该是稳赚不赔吧。上一期台积电的分享其实也是引导这集的重点。投资个股是我从前的投资重心，我手头上目前也还是有好几档个股。老实讲，投资个股这么多年，真的有赚钱，但这钱真的赚的也挺累啊。我从去年开始就陆续把部分资金转向 ETF， 其实会有这样的转变，最大的原因就是心态。我们在做任何的投资买卖，大家永远考虑到的都只有账面价值、实质获利。对，这真的很重要，这绝对也是投资最重要的主因。但为了一个投资，把自己搞得心神不宁、压力大，甚至吃不下饭，你觉得值得吗？我想跟各位分享的是心灵报酬这4个字。我想应该没有任何理财频道和你分享这个观念。我上篇投资台积电的故事，先不要说是不是被套牢了，就算我后面真的解套了，有赚到了钱，我真心觉得当时投资台积电是后悔的。我们常常只考虑到实质报酬，但这2年，我只要看到台积电股价持续下探或小小反弹，造成我心理上的起起伏伏，我不觉得这样的投资是好的，因为有时候真的严重影响到我的心情了。我在看待台积电的投资，我可以说心灵报酬不只是0啊，甚至是负的啊。投资有赚有赔，这是必定的，但年纪越大，越觉得为何要把自己搞这么累呢？投资难道不能简单轻松一点吗？生活压力来自各方啊，还要为了投资把自己搞得多一种压力，我想这应该不是一个好的决定吧。所以我也渐渐减少操作个股，转投资 ETF， 相对也比较稳当一点啊。我现在的投资，我更重视的是我的心灵报酬。实质报酬固然重要，但我更看重我心灵上的平静啊，不想要再被股价高低起伏严重影响自己的心情。大赚的报喜和被套牢的无奈不愉快的心情笼罩，甚至影响到家人。我想会投资 ETF 都是看重它分散风险的特性，有较稳定的配息，这也是近年大家疯 ETF 的原因。我不会否认要赚大钱就是要操作个股，但这可能不是适合现在的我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决定，所以现在存股的人，请相信自己的决定，坚持下去，采用适合自己的方式存股，不要受外界太多纷扰影响。我常常看到很多新闻媒体，有的是一昧吹捧某档 ETF 的好，有的是不断打压某档 ETF。我想这种新闻大家应该多多少少都有看过。我一直在强调，做任何事情都有正反两面的意见，请不要轻易就被左右了。去想想你存股的初衷是什么，不要看到一些文章讲什么，你就觉得可能叉叉叉 ETF 比较好，我要不要放弃现在的 ETF 转投资那档？投资啊，最怕就是三心二意。像今年目前00713、0056都比00878强，你若放掉现在手上的00878转换跑道，我实在不觉得这是正确的决定耶。你买00878就是稳定配息，息都没有领到几次你就放手，这应该不是存股的初衷吧？相反的，你现在手头上是00713或0056，
要不要放掉改存00878呢？我想两者都是一样的道理。当然，如果你资金够多，我的选择当然就是通吃啊，但这绝对不会是大多数人的选项啊。总之，坚定自己原本的存股信念是很重要的哦。但我不是叫你永久不放手哦，请不要误会哦。投资真的可以简单点，就看你愿不愿意放过自己，把多余的时间去好好享受生活，这才是人生意义的价值啊。现在的我就是选择放过自己，所以才逐渐转向投资 ETF。我也希望大家在做任何投资，可以把心灵报酬考量进去。如何在实质报酬和心灵报酬取得平衡，两者都能大赢，当然是最好啊。但事实往往事与愿违啊，在取得更大的实质报酬，可能会牺牲到你更多的心灵报酬，这是否值得呢？我想你自己才有最终的决定权啊。希望上面所说的投资经验分享可以帮助到正在存股的你。目前我手头上有4档 ETF， 主轴还是在00878，另外3档 ETF 有机会再来做分享吧。希望大家存股一切顺利，买到自己满意的价格啊，存到自己目标张数。后面我还是会持续不定期分享 ETF 以及理财的观念，再请大家多多支持咯。接下来进入到全新单元俊美食推荐。未来我会不定期推出美食或者是好玩的东西和各位分享。我一直讲过，我是叫做俊品生活啊，大家把生活过开心愉快才是王道啊。今天一样推荐士林夜市我必吃美食，乐家蚵仔煎是我去士林夜市必吃餐点之一啊。话不多说，直接上图。蚵仔煎要好吃，我真的觉得不简单啊。很多时候不是太厚就是太薄，要煎的表面微脆，吃起来外酥内软。我必须讲，这家是有做到的哦。适当的勾芡，配上爽脆的青菜和饱满的蚵仔，多层次的口感才是最好吃的啊。加上它的辣酱更是绝配。虽然这次去发现物价上涨还有缩水的状况，但好吃的程度依旧名列我心中的前段班啊。再来说说猪肝汤，我个人非常喜欢喝猪肝汤，猪肝绝对是此汤的关键。有些餐厅常常把猪肝煮得太硬，咀嚼起来就是考验你牙齿的咬合力啊。但这一家软硬适中，关键还有它的汤头，喝起来不过分油腻。你看看，满满的猪肝加上青菜，还有我最爱的姜丝搭配在一起，只有2个字形容：绝配。来，给你看看影片。以上是今天的俊美食推荐，希望你会喜欢啦。我是俊，我们下期节目见喽，拜拜。